即使是下着雨哈，也阻止不了咱们吃肥肠鸡的火锅的脚步。下雨天喝火锅更配哟。哎，吃点先哈，好香啊！这太香了。有人嘿嘿嘿，口罩没错。啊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李。我是毛西。那个，今天给你们做一道好吃的菜啊，看一下哈。鸡就是肥肠鸡哈，还有大肠啥的，这配菜挺多椒盐的。啊，豆腐，里面还有。我反正咋感觉今天好像有点过节的样子哦？对呀、啊，感觉就像我们新婚一样的。啥新婚呀、啊？这是久别胜新婚是不？喝着，好脏啊！没事，要讲卫生。这是干净的，这有袋子的，没事的。哦，那先洗菜呀。洗菜，把鸡洗了。你小帅李，洗正吗？那你干嘛？我睡觉。别吃哦。我不吃啊，你们搞好，我再吃。小朋友，咋的嘛？每次做菜做饭都是我喝的，那那不你是干你跟嘛？他，还是跟我跟他呀？是你呀。睡觉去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马西，这有个戒指，出来一下，出来，把你手伸出来。我的手好脏呀！你在哪里拿的？这不是鸡爪爪上面的吗？那鸡的你戴在我手上干嘛？那不戴你手？我以为你和我求婚呢。求啥子婚哟？不要，出去。这多好的戒指是不？戴鸡腿上的，证明这鸡是好鸡呀、啊。人不是好人。咦，好臭啊，小赖哥！这个大肠太臭了，像你的大肠一样。像你的不？你的绝对是这样子的，黑的。听见没？发霉了，能吃不？去，给我拿盐出来，那个粗盐。粗盐在哪里啊？在我妈的房门口。为什么不倒酒呢？要倒酒是不？这个肥肠鸡的配料多哦，开玩笑，来自于我们四川。肥肠，哇，这配菜好多，我咋感觉今天是真的是过节了吼？今天是过年。过年是吧？将近我一整年没过，在你们这里过呀。是不？我的妈呀！没做过菜是不？你发胖了呀？你又啥都不做。院里手上拿了包香呗，配料不？香不？你以后嫁到我们四川去哈，给你介绍一个大娘子怎么样？你还不要？返你30万，你还不要？做个鸡，那他妈过产多。这个油都少了。不少了，太多油。去给我切水，叫他把那个。家有生命之权，你放矮一点。成事不足败事有余，干啥都不行，只有吃饭行。你看那个油弄得到处都是，你看你，你煮个菜指挥这个指挥那个，不吃就别吃了。我拿着我给你一倒，倒吧，我不拍死你。哇，好香这个，我咋舍得倒？你那个，你去弄点水来。不用开太大火，弄水是吧？弄水不要给我倒进去哦。鸡倒进去。是大爷。开大火。把锅了，我捞鱼先嘛，你懂啥？你懂。这个是
川的川菜，我不懂，你懂不懂？加入点生命之泉。够不够？你确定够了？不够你再加点呗。再加。牛肉丸哈，虾饺。巴适，还有豆腐，豆腐，豆腐在这里，这是咱家自己买的豆腐啊。啊，这样子就巴适了，真的。黑了就可以了哈。黑等我引把那个黑哟，一醉的哟哟哟哟。迎着老子乱游，嘿嘿游。啥东西呀？飞弹机。我开火先。下雨了。来点芹菜。再来点西洋菜。吃火锅喽！再来点小葱是吧？小葱花搞进去，我的手干净的哈，我刚刚上厕所我没有洗手，洗手了。我是爱干净的，我刚做了菜，我咋没洗手了？骗你的！就这样子哈。现在又开始了吧？好饿呀！饿吗？来上桌，开始桌上。好了，兄弟姐妹们，这个菜做好了，肥肠筋，巴适不？那这个肥肠鸡就做好了啊，即使是下着雨哈，也阻止不了咱们吃肥肠鸡的火锅的脚步。下雨和火锅更配哟。哎，吃点先哈。好香啊！这太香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口罩没错。嗯。巴适。这期视频就先更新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下期更精彩哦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